Hi, I'm Lily. 今天是我们的第100集。那我们将来教的歌是靠近圣诞节的一首歌，就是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。这是玛丽亚·凯莉的歌，很久以前的歌，但是还蛮经典的圣诞歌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也特别会请到米星星来跟我们一起唱这首歌。那待会大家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表演。好。那这首歌是 G 调的，现在教一下大家。 G 一开始是 G 调的无敌四和弦的前奏，下一个是 E minor 7，再来是 C， 再来是 D， 好，然后再来是降 E， 有点难按的一个和弦。好，然后再来是 B7， 然后 E7， 好，然后再来是很简单的 A minor。然后最后两个呢，都是蛮少出现的，一个是 B 有点难按，它就跟噩梦降 B 是一样的 level。然后再来是 C minor， 你也可以用一只手，然后压三条，看你高兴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们这首歌的弹法呢，是用这样。我们要怎么叫它呢？叫它小力大力，小力大力，小力大力，知道吗？一个小力的，一个是大力的。小力大力，小力大力，小力的时候，你只要轻轻的刷，就是你不用全刷，你只要有碰到就好了。那大力呢，是有一个下，有一个上，小力是只有下。小力大力，小力大力，好，可以分辨哦，一个是下，一个是有下上。好，整首这样弹就好了。我现在音好像有点不准，但不要 care 这个，因为这个弦是新的，所以怎么调都调不准。然后呢，到了后面有一段呢，是用下点切上点上下点切上点上，好，就是多念几次就会。下点切上点上下，下点切上点上下点切上点上。念跟弹分开好不好？先念会下点，切上点，下点，好，再弹。因为你知道弹太快，如果还要再念那么快，就会打结。下点，切上点上，好，就这样。那这首歌就是只有刚刚的那个小力大力，小力大力，加上这个下点，切上点上，就这两首。OK， 就这样子了。Are you ready? One, two, three, four。Please be my baby to me.